影子。我很想捉住自己的影子，不過每當我向影子走過去，影子就會衝到我的前面。我再走前一步，影子又會跟着走前一步。我開始加快腳步，然後快速奔跑。我跑啊跑，但是無論我跑得多麼快，影子也就跑得更快。它總是跑在我的前面，我怎樣也捉不到它。忽然，影子消失了。我回頭一看，原來影子已經繞到我的後面去了。哼，影子，你真頑皮！我總有一天要捉到你的。讀一讀，捉，前面，後面，影子，腳步，快速，奔跑，消失，頑皮。